但现在稍微有点怕。这我离太近了，我如果不离太近也太不好。对，这东西本来就怕人，我这手机离得近，它乱蹦。离远了又拍不清楚它了。这个乌冬还可以吧？你看到没？稍微远一点还行。但现在稍微有点怕。这我离太近了，我如果不离太近也太不好。对，这东西本来就怕人，我这手机离得近，它乱蹦。离远了又拍不清楚它了。可以不可以？他习惯就好了，他习惯我在这儿，他就不跳了。这在市场上人多得很，看到没？就这么多人，看到没？都是人。咱们看看它的粪便，看到没？可以吧？如果不是养好的，它就粪便它就没有这么好，它不是的粪便都不一样。好了，不拍它了。这花鸟市场。